Hello，大家好，我就是人狠料多的料滋啦啊，那么很高兴呢，又给大家带来啊非常无良、没有道德的啊芬达老师的作战视频啊。那么今天的第一场呢，也是带来这个可以说这个热度比较高的一辆金币战车啊，大白云的作战视频。那话说啊，现在来讲的话，白云的一个生存空间呢，可以说是非常的堪忧啊。这个五重啊，4005强势崛起啊，但是还是有很多玩家花大量的这个高额的价格，是吧？1000多去买大白云啊，可见其啊白云这辆车的魅力啊和热度呢还是非常高的啊。但是呢，这个玩白云呢，就要有这个很大的大局观在里边啊。怎么样玩好呢？那今天我们，第一场就能看到芬达老师啊，这种2000效率的这种变态啊，不要脸的，对吧？经常这个不给敌人留机会的这个玩家呢，到底是有怎样的不一样理解？好，上来呢也是稍微的犹豫了一下啊。选择跟907的队友是来到咱们所说的这个咸鱼线公路啊，那这个老廖也是经常说这条线是咸鱼线啊，因为它对整张地图来讲的话，确实是吧，公路易守难攻啊，你攻呢，你肯定要很难攻过去，除非有好眼啊，守呢，敌人也不傻，敌人也不冲啊，反正就是这么样一条路线啊，所以说蹲这条路来讲的话，可以看到啊，第一个关键点，也就是芬达站的这个关键点啊，过来不一定是为了说清公路啊，而是选择站到了一个高坡啊，非常漂亮，上来5发中了3发啊，可以接受。直接的选择去这个针对一下敌人卖头车的一个这个站位啊，那很多人呢可以看到，大部分 TD 呢还是比较这个注意安全啊，选择一种钻被窝啊，这个在低地的公路呢进行一个防守。那低地其实很简单，你也就是能打到一些公路上敌人冲的人。但刚才老尿说了，敌军冲这条路啊，简直是就说白了，你就是守株待兔啊，守着了还好，守不着你就蹲一整场啊。那第二点，可能也有人说啊，这个哎，这滴滴也能针对中路啊，但是咱们从这边看上去你就明白了啊，哎，这块敌人怎么突然4005来了一个盲射啊？这个盲射来讲的话，有可能刚才老尿说过啊，像芬达这么打的人呢，一般没有什么朋友啊，祸害的小朋友特别多啊，招人恨啊。这个有可能是看直播进行一反盲啊，还好没有入魂啊，不然就哭晕在厕所。那我们这个高点呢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基本上与中路卖头车的这个位置齐平啊，所以说这个低地人呢，看中路的就是一个头皮。那我们这边看呢，还有机会看到他的一个车身啊。那这样的话，作为一个 TD，老尿我也讲过，那作为一个 TD 呢，你尽量要占一个位置能看住2条线以及3条线啊。那这边呢，很显然就是中路加公路2条线，能打到敌人的机会会更多一点。好，我们站这个高坡的作用也十分的明显啊，可以看到这个中路的敌人都在基本上550米左右，亮我们其实是非常的难的啊，基本上掌握一个极限的距离啊进行射击，这把呢也是跟我们平常玩的这个局势呢有点相像啊，这个队友分两种啊，这个马上面临一个零线的崩盘啊。好，那这边芬达也是特别有灵性的，是撤到后端啊，压一些草丛，哎，这个灵性还是可以的啊。这个对面马上430就顶进这个沟壑，这个沟壑大家明白啊，顶过来的话，刚才500多米的一个距离呢，可能顶过来就是400米左右，那还是有几率亮到我们。那这波灵性的撤退呢，做得非常好。
再看一下，反观自己家的 E3，还有这个低坡的4005啊，这从开头就蹲在那块啊，这个，你也看不到人啊，这个敌人一进攻呢，你还直接的挨扫射啊，这就是一个格局的差距。他肯定现在是零伤，但是我们呢，是吧，已经是赚了一个2700加上800的一个助攻。这里有个细节啊，还有一个4005是顶到了一个我们刚才站的这个位置啊，但是我们已经零星的撤退了，这点你转的话，就是并没有说啊看清430U 这块地方的一个用意啊。好，这把呢可以看到啊，这个芬达呢也是对。1-2分钟后的战局进行了一个预判啊，零线肯定崩盘，一会儿敌人是一个可能会是一个合围了。那这边呢，我们是再次撤退到这个 A1 的墙角位置啊。我估计要，这个按芬达的想法，我要撤，肯定想撤出地图去啊。这个，撤到这个继续后边的高点啊，压了一棵树啊。那这会儿的话，给咱们白云带来一般啊，这种特别多的草丛才安全一点嘛啊，并配合自己的一个伪装网。那很多人说这个白云带什么配件啊？其实白云带的配件呢都不是关键的东西啊。那这个伪装网咱们可以照学啊。这老尿反正会带一个高光啊，因为他这带不了输蛋机啊，什么这种锤稳这种东西啊，带的全是那种垃圾。伪装网的这个东西呢，能够加个5米、10米的，那其实对我们白云来讲呢，这5米、10米的这个安全距离还是很有用的啊，所以说建议也是带上啊。这边呢第二个关键点来了啊，敌人也是慢慢进入一个合围啊，这个自己家907这个位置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站得非常精髓啊，应该是芬达的这个粉丝啊，听指挥的这种啊，芬达给了一个安全位啊，就是咱们所说的这个，不过半场啊，趴在公路上那种位置。那这样的话，公路来敌人的话，就算肉我们的话，我们直接下坡就可以说非常的安全啊。不下坡的话，我们能看住中路以及公路敌人扑过来的方向。那这把呢，这个攻啊，这个外线啊，有点吃紧啊。这个907分担了一些力量啊，选择下坡去帮忙看一下这个 A6A7 这边的 KRV 自己。这个时候你还开炮啊？你当个眼就行了啊。这平常我们实机车呢，其实不要低估自己实机车的这个当眼能力啊，你什么车都能当眼啊。现在这个年代，老尿也是给大家展示过，你像 E3、E4 这种东西，什么100啊，都能加到一个500视野。实机车基础视野高啊，你加的这种什么，如果说你配的技能哈、配件啊，这个加的高啊，你自然就可以跟这个很多中坦啊、轻坦持平啊。虽然说没有人家极限高啊，但是也差不多啊。好，这边呢，我们继续在高点的一个扫荡啊，可以看到这个刚才我们那边的一个4005的位置啊，就是有人这个趁我们走啊，过去一个4005，他已经死翘翘了啊，这就是对时机的一个拿捏啊。你这个咸鱼呢，它翻身以后还是咸鱼啊，这个占公路的啊。那这回看到，虽然说这把呢，白云去的地方并不多啊，但是可以说摆公路啊，或者普罗这张地图呢，公路的这个战术啊，或者说公路的作用啊，怎么是明晰了出来？我们的目的呢，就是能打击中路以及公路，对吧？那你以后自己挑选站位的时候，大家也相对比较明白了。第一坡这种地方，你一看你就知道，下次再站那就是咸鱼啊。啊，907这边呢还是非常的努力啊，一个人呢基本上要看3个点啊，来自公路、来自中路啊，以及呢露一点点头呢，还要带一下 A6 啊这边敌人的进攻啊。我们的芬达呢，这个炮法也是比较准啊，
来一个灭一个啊，来一个灭一个。白银反正这个战车呢，打这种节奏还是比较好的啊。敌人呢，这个肯定是也不一股脑冲啊，因为这个，是吧？一般都是派人点啊，主要我们还是对点的人这个给予更大的压力啊，这样的话，这个就变成了一个非常经典的普罗，这个被全包围还能够，怎么说呢？往回打的一个精彩战局啊！好，这边30B 上来直接甩一炮让你点，蟋蟀，哎呦漂亮！4000，我这回干这个发挥了很大的作用啊，直接是秒掉一个蟋蟀，那给残局这帮敌人啊，平常也不会点的这帮人呢，带来了非常大的压力，露头就掉血啊，甚至露头就死亡。那这样的话，拖一拖，现在血量反倒是追回啊。当然，敌人这个阵型还是占优啊。这个907稳稳的啊，这个不能让他过来啊。这个卖头车的话，过来的话余地还是比较大。那这一场呢，也是没有火炮啊。没有火炮来讲的话，其实对我们大白云这一辆战车更难玩啊。那这个占高坡呢，我们反正有高就占高啊。这个大白云大家都知道啊，APCR 这个弹种呢，这打麦头的穿身力度还是不够的，再加上原点这个减穿身啊，所以说这个更多的也是用站位去弥补。好，907这边抓了一机会啊，我们是扫掉30B 啊，一发一个人头，这时候也别着急换弹了，这个907找机会勾引，我们是，这块选择了一个上弹啊，选择一个上弹，让那也告诉一下907啊，907果然是怂了一下，这边还有时间，还有3分钟，那上一梭子的话比较安全一点啊，这个五棍的位置可能是比较难处理啊，所以说跟队友进行了一个沟通，啊，边上弹边往前走啊。五棍位置是能够点人，以及这个能做好自身防御。那这边呢，应该是准备叫907先处理这个敌方的4005。好，4005死掉啊，是个大残啊。那么就 OK 了，还剩一个死角的五棍啊，可以给你打一炮啊，可以给你打一炮。啊，稳住！哎呀，这个小头皮不好弄。哇，这一发也穿啦。啊，有点假啊。好的，来到咱们的第二场啊，那第二场是带来这个高达 E5 在巴黎上的一场战斗啊。那么上一期呢，这个芬达也是解析了这个右路出生啊100的一个这个桥头对峙的一个细节啊。那么有兴趣同学，大家也可以看看。那这边呢，基本上是反方向的一些细节啊。那可以看到芬达确实这个怎么想，稳如老狗啊！妈的，这么大，这个是吧？劣势局呢，跟队友稍稍一配合啊，这个也能进行一些变成轻松的局啊。这就能看出来，我们可能一般玩家的都去一条线，但是你会发现啊，站的位置不同，理解不同啊，这个格局就差很远啊。好，这边呢先拿下核心石头位啊，那这边的这个石头位呢，也是比超征那边要舒服啊，直接，超征要想甩炮，我们就能看到底盘啊，算是这边的核心位啊，其他的位置呢都稍微要差一点，能抢呢咱们就抢啊。当然，你要是个什么大100什么的，你还心里掂量一下啊。这个毕竟我们是一个像杠七 E5 超征这种车呢，来这块还是相对比较舒服。啊，这把队友也十分给力啊，直接的是一股脑的把这个水下的敌人直接清掉啊。这块来讲的话，就要运用到30秒原则了。你对面这430，你明显看到自己家全是57啊、超征啊、老鼠这种战车，有心抢水，但是谁跟你抢呢？是吧？你要看一眼配置啊，符合不符合民心？那这点呢，就是老庙所说的，你
上来其实30秒原则，以前呢能看到效率我们就看一眼效率是吧，有没有给力的人啊，跟随一波啊，一起前压啊，这个车型也告诉你明显啊，他那个车就那么慢，但你指望他能下来帮你是吧，你这个就是不按照游戏规则打啊，重视30秒原则啊。这边几个非常漂亮的摆姿势啊，这个把这萌新大白兔给晃掉了啊。那这块来讲的话，芬达也特别坏啊，一会儿倒身说，一会儿那什么的，这个明显这个高达战车的这使用啊，就像以前似的，肯定是老玩啊，现在还是能够保持这个很好对异武装甲的一个理解啊。这边来讲的话还很舒服啊，这个E5的包呢，大家知道啊，这个来讲呢，完全是把这辆车砍废的一个包啊。以前高达强啊，这个包也不好穿啊，底盘也不好穿，炮咱也快啊。现在来讲的话，这个你很难想象一辆非常完美的战车，就因为一个啊什么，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一个包癌症啊。你就玩不下去了，就完犊子了，就成弱势战车了啊！可见老毛子这个啊制作游戏这个黑暗啊。因为其实这辆车老尿还是带着一些这个隐隐作痛的感觉，因为对我来讲呢，这个伪军事迷啊，就像很多这小男孩小男孩这个一样啊，对飞机、坦克、大炮有一种天生的这种喜爱嘛，这个但是对我来讲，E5长这个样子啊，方方正正的，就是很有现代感啊，那这个是我心目中坦克的应该有的样子，像什么旁边那种阿格类的圆脑袋啊，什么后置炮塔啊，畸形脑那种，它就不像个坦克啊。所以这个战车呢，老尿当时也是非常的喜欢啊，打领土的时候也是觉得这车容错特别好啊。好，这边看一下芬达处理的细节啊，这个先清超征这种点，然后爬坡呢处理敌方刚才超征这个点啊，倒伸缩，先慢慢的处理前排啊，再这个对进行这个后排进行消耗啊，每个点呢优先顺序呢都是非常明显的，你不能乱来啊！很多人就到桥点，反正看人就抽，不管你位置占优不占优啊。芬达的特性呢，其实大家看了很多期，这老庙也分析过啊，这压的从来不爱出错啊，打点的时候，这个只要看的他非常的猛啊，开始揍人了啊，那一定是他占优，敌人不占优。占优的时候我就往死里打，不占优的时候我一动也不动啊。这个包括有些不会玩的队友带队啊，这一点我也从芬达老师的这个视频里看到过，人说啊，这芬达卖人卖这么严重啊。其实战略性游戏并不是说脑残游戏啊，他一个人呢，如果说这个位置选对啊，刚三个刚五个都没有问题啊。但是如果说很多这个大家没看效率，看效率其实明白啊，有些玩家呢300效率啊，他也不缺乏勇敢啊，就上了啊，上了不缺乏勇敢，然后队友很多人也迷迷糊糊的就上了，但是在错误的位置进行决战，把整队人啊全给坑进去了啊，那种人才是可恨啊，并不是说我们猥琐任何。要脾气猛，你看你是吧，该打人的时候你看他猛不猛，那猛如老虎啊。所以说理解不一样啊，格局战略性游戏啊，这个大家看一看历史的战争其实明白啊，牺牲小我完成大我啊，并不是说啊我这个啊我叫喊我上阵杀敌就管用了啊。这边呢这个老鼠和大白兔这块处理细节也非常漂亮啊，大白兔和老鼠特别猥琐啊，使用一个德国双废战术啊，这个犄角之势啊，两个人都在远端进行一个蹲守，分明就是想把我们家萌萌达吸引过去啊，然后进行一个犄角互杀啊，但是这边芬达非常细腻，慢慢的看走位，看你有没有问题啊。
把大白兔给瓢死了啊！老鼠这边崩溃了啊！你一见想保护白兔，但是为时已晚。那你这边跟E5这种领土战车，这个啊，其实现在也不能说领土战车啊，应该是啊，都是旧世界的武器啊，旧世界的战车来讲的话，老鼠更废一点啊。啊，这边轻松狗斗啊，这个老鼠来讲最不应该的就是贴了。你刚才中距离对射也没戏啊，也没戏，因为E5这辆战车想卖头就卖头，想倒伸缩倒伸缩啊，像芬达这种是吧？你这给你弄姿势，你怎么都不好弄。当然像这个，也怪老鼠现在太弱啊，尤其那杆炮啊，装甲也不怎么地啊。好，这边呢也是非常轻松的，可以看到啊，这个基本上就吃了一炮啊，吃了一炮就砍出非常漂亮的8000，就是你就会感觉很轻松啊。对某些点啊，优先处理占什么核心位啊，你就以后大家就相对就明晰了啊。你自己站的位置你也要考虑一下啊，是否是核心位啊，只要是核心位，一般来讲不会吃亏。好的，又到了老尿推荐的环节啊。那么这次开学的话，如果说您需要鼠标、键盘、耳机，这次一定不要错过啊。首先有几个基本上就算白送的东西啊。那首先这个第一个爆款呢，就是老尿这个鼠标雨露垫啊。这款鼠标垫呢，大家可以发现上头的字符呢都是老尿经常说的一些骚气的话，加上一个三环的杠气，制作非常精良啊。那老尿这次为了这个垫呢，是按照能做鼠标垫的厂家最高规格去做，里边是加厚4厘米，一张桌子这么大，以前那个厚度还要加4厘米啊。这个然后还加里边加这个竞速颗粒，如果说懂这个竞速颗粒的话，一般200块钱以上的鼠标垫里边才会加这个东西啊。反正这个垫的老尿比较喜欢，也算是一种爆款吧，算是一种怎么带一点点这种收藏价值的，老尿按一个最高规格给大家制作。那除此以外，只要订这个鼠标垫呢，老尿送一个40块钱的旋转陀螺啊。那这个东西呢，就是网红玩呢在手里边转的那个啊，这个特别有意思，那个老尿也是玩上瘾了，有时候会手边啊这个转一转啊。那这个鼠标垫呢咱就不多说了啊。第二款比较爆款的呢，就是这个小音箱啊。那这个音箱来讲的话，老尿刚开始是比较忽视的，因为我个人不太用音箱啊。但是这个经网友这么一说，我自己呢媳妇儿也是在用这个啊，突然就炸了。这个小音箱你说几十块钱啊，它达到的这个效果居然是比我以前买的400-500块钱的那个音响是还要棒啊。很多人说是放在了这个什么摩托车上或者说汽车上都没有问题啊，这个也是蓝牙制作，连接手机什么都没问题。那这次呢咱们只有49块钱，还能领优惠券，还送一个耳机啊，还送一个这个听声音的耳机。那这次这两个爆款来讲的话，基本上就是送了啊。那第三个就是老尿推荐的爆款，就是我自己现在用的套装啊。如果说您鼠标、键盘、耳机都不知道怎么挑，那老尿就推荐一个这个机械的这个 IS7 重装甲键盘。这个我已经用了1年多了，带手托啊，功能非常的多，非常的绚丽啊，弹起来跟弹钢琴一样。包括这个西伯利亚耳机，老尿玩吃鸡的时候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，虽然说啊，经验少一点，但是听声音绝对是非常的一流啊。那第三款呢，就是这款新上市的这个 G57 鼠标啊。那这款也是最新啊，这个线呢同样是按照以前那个规格啊。听到里边有一些朋友呢会，咱们可以点击看一下评论啊，这老尿家的鼠标键盘呢都是那种非常结实啊，线也好，包括微震也好，不像以前的老尿就买几百块钱鼠标啊，经常玩3个月坏，这个摁几年你都摁不坏啊。那这三个加起来，如果单买的话，应该是700多。那这次优惠到539，如果说你再领这个优惠券啊，还立减15元。那再有一点呢，咱们再送一个79元的这个发光
啊，同样是非常大的这鼠标垫啊，发光鼠标垫。那这一次来讲的话，优惠力度是非常的大啊。那这三款呢是主要咱们爆款。如果说您单要的话啊，这五期的这个鼠标啊，包括这西伯利亚的耳机，老庙也是推荐。记得一下活动时间，8月8号到9月30号啊，可以搜庙座点淘宝点 com，也可以扫这个二维码啊。那不少同学都知道啊，这个老庙每个月店里呢都要搞一波爆款啊，非常划算的活动。那上一波呢是这个银币活动啊，这个开放的时间不是很长，很多人这个还想再练就没了。那这一次呢，如果说你想练经验或者说包线啊，一定要抓紧时间。那这边呢，像包线啊，原价是538变成了468啊，一条线优惠浮动还是非常大的。那再加上有这种小刘二想打打个体经验的啊，咱们还附送5万。那像这个套餐比较多了，6至8、6至9都各有优惠啊，包括亚服啊，亚服的节奏是比较蹲的啊，所以说它会略高于国服的价格。像以前银币大概388元，甚至以前是400多元啊，这个现在也是基本上优惠了这个到358元啊。那咱家的代练呢，基本上都是，比如说你1000效率，我们就会找一个1100效率的去给你代练啊。你1200，我们就找一个1300的，啊，基本上还是能包所有客户满意啊。像这种可能说效率比较低的，我们最低也就是1000效率代练是吧？然后500的，你看玩的菜还帮他涨了效率，非常的开心。那速度呢，咱家都是比较有保证啊，都跟这个代练沟通好，一定要在什么时间内啊，尽量打出来啊，这个大家也请放心啊。如果说您需要的话，可以搜索"妙做点淘宝点 com" 啊，点击这个小蓝人啊，沟通即可。包括微信用户啊，懒得上淘宝，您也可以上这个微信啊，加这个 NZTNKE 进行咨询。好了，来到我们的第二场啊，那第二场呢是换上了大巴顿，那么地图是到了这个湖边的角逐啊。那这张图来讲呢，老尿还是比较觉得在下方比较亏的一张地图啊。原因很简单，就是对面是抢山优势方啊，而且一旦占下山呢，我方就只能说是打防守啊，因为你再怎么进攻，你绕不开这个山，是吧？那山上到处能够支援啊，那这把也不例外啊。那对面是抢下山，说起来呢，其实这张图最让我感觉到恶心的，并不是说抢山优势方能抢到山这个问题，啊，是不论你在优势方还是劣势方，这个山始终是别人的啊。这个是我们打野战的一情况啊，老尿也是比较崩盘啊。好，这把来讲的话，我们选择啊，芬达是选择一个常规的抗压位。那这个位置来讲的话，像超增大巴顿这个车站在这块儿，还有一个额外的优势啊，就是能够在草后直接利用这个大俯角开炮啊。这个六二呢，显然拿我们没有太好的办法。但是老尿试过，如果你是907或者杠七啊这种车在这块儿的话，打人可能就要露全身啊，那这个草丛呢可能就非常难以利用啊。但是我觉得来这块儿还是一个需要有一个人过来核心抗压的，那这块儿就怕小岛漏啊，所以说这把呢有一个队友是补充到了小岛啊进行帮忙防守。好，这边能消耗就消耗啊。那这场的话，这个我估也是能够全是，一个什么呢？就是，像芬达的这个 QWE 技能啊，都能够使出来啊。芬达的 Q 技能是什么啊？在我占优的地点呢，我打死你啊！这个我就要上来无限跟你刚啊。W 技能呢，就是啊。在这个不在我占优的地方，我是坚决不上啊，一点机会不给人啊。其实这两个技能呢，我觉得打野战还是少了一丢丢血腥啊。你说这种人，他肯定没朋友的，交不到朋友，敌人得多恨你啊，一点机会都不给人啊。反正这个比较讨厌啊。好，这边呢，芬达可以看到有一个
非常细腻的处理和理解啊。他是找了一个六二呢，也不跟我们对峙，一个真空期呢，我们是回到了一个家中进行防守啊。其实这块的话，因为时间，这个能够看出来，山上也没有持续露头，应该是这个做了一些转移，这边芬达应该是提前解读到了。那这个转移呢，无非就去两个地方，一个是零线，一个就是这个一线啊。一线还好有队友，这个零线的话，只能我们站到这个位置支援。啊，这块的理解还是十分到位的啊，虽然说敌人并没有在小地图上显示出来啊，但是这个回防还是找到这个机会啊。武器稍微的，哎呦，这个武器啊，并没有提供太多的一个价值啊，标价非常的低啊，这个两毛钱就给卖了啊，你能不能扛出1.5块的效果啊？这个就非常的恶心啊。最近的老廖直播间也是来了一个这个粉丝啊，这起的名字还真是比较有意思，就是我被队友标了价啊。这老廖觉得这个名字还是很有想象力的啊。你这既然被标了价，能不能卖贵一点是吧？提供了一炮的伤害啊。好，那这个地方我们也是做一个解读啊。这块的话，如果说自己家这个明显像这把啊，咔咔咔死四五个人，明显就是一边要倒的一个结果，我们可能在这个中路的效果就比较低了啊。那可以看到啊，这儿这个家里的核心位呢，是那种三路可以全看的，那么自然如果说自己家队友送的崩了，敌人会合围的时候啊，我们这个巴顿在这种位置，那肯定是相当恶心，我觉得比 TD 还要管用。因为巴顿来讲的话，他炮控比较好啊， DPM 较高啊，这个可以说左右全开工，我既然能支零线也能支中路，又能马上支一线啊。这个 TD 的一个问题呢，大家都懂了，这个比较慢，有时候不赶趟哈。啊，继续的一个消耗啊，消耗这边呢也是劣势渐渐扩大化啊。这个可以说这波细腻的解读可能崩盘崩的太多了是吧，有灵感了。这队友撅什么屁股拉什么屎，我们是瞬间能解读到肯定要崩啊，所以提前回这个核心位啊。那现在我们就舒服了啊，不管说这把是要输还是要赢，我们站上这个核心位，敌人这个自然很难处理，我们敌人要冲，我们也是能够打出很高的伤害。那这把还有一个比较核心的关键啊，就是小岛不丢的话，我们能扛得更久一些啊。我发现这几把呢，芬达好像都跟队友组队啊，但是不组这种车队啊，组车队就有点毁天灭地啊。大家都知道，比如三个人吧，就是都开强势车啊，打一条路或者怎么样的啊，或者一会儿转一线，一会儿转 B 线啊，这种打法呢能够保持甚至90%以上的胜率啊，那样就太碾压战场了，其实也不利于战绩啊，因为三个人一起抢嘛，对吧？那这种两个人组队，老尿我发现还是比较美滋滋的啊。像一张地图呢，这个你进攻一个地儿搭一把手可能就够了啊，也不需要三个人那么多。防守的时候呢，让队友去守一个核心啊，守住两条线不丢啊，这个局面也是会好上很多啊。好，这边呢队友还是有点这个场上的现在啊，这个也是进行了一些攻防转换啊，虽然说敌人车辆渐优啊，但是血量呢突然是被消耗的很恶心啊。这把队友活的几个人站位还是都比较不错的啊，蟋蟀和另外一个核心狙击位，一个火炮稳住啊，贴山大五重你冲不过来，贴山大白兔你冲不过来是吧？907单兵防岛上核心位，那个907那个位置老尿还是要解读一下啊，也跟大家讲过，
那个位置你就待那个窝里边啊，不管来两辆车、三辆车，吃你是非常难吃啊，也是领土必占点，火炮也消耗不到啊，所以说几个核心位一站，啊，美滋滋啊，就等到就看敌人送不送菜了，啊，这块反正我们不着急啊，不着急，这个芬达也是这样的人啊，这个曾经。跟一些粉丝聊过天啊，就形容过他啊，说呀真能蹲得住，哈哈，真能蹲得住。像我们很多人呢，就是不会解读战场的话，就会演变成一个什么？哎呀，我待一个地儿好长时间，是不是我站错地方了？我是不是要换地方了？啊，对自己的地方信念呢，不坚持啊，这是第一种，啊。要不就是啊，我这个蹲太长时间，我得上啊，我蹲不住了啊，就是这种情况啊。像老尿呢，就属于第二种，蹲不住了。有时候真的明知道可能上会错啊，或者是什么，但是也要打一打，真是蹲不住啊。这个我这不叫我打进攻啊，或者是什么，我宁愿前三分钟吧，抢五千去死掉，我也不愿意蹲，比如说十五分钟啊。啊，二六八突袭，九零七怎么突然血？肯定是浪来了，刚才还一千多血，这个浪掉了。这边芬达也是找机会看能不能利用最大角度这个去打一打，但是身体非常的诚实，有没有啊？我哥就根本就没打算出这个核心位啊，我不占够了便宜，我是不出去的啊，除非说啊消耗到差不多啊，两三分钟我往回打一打啊，留一些。防御的时间啊，啊，现在来讲的话，重新解读盘面，车辆好像有点拉平，敌人呢也是达到了我们刚才所说的啊，送上了一波，啊，现在敌方的位置山上好像是吧，就有点空虚，啊，已经到了我们可以合理出击的时候啊，这边芬达也是这么想的啊，就等你们这波送上了啊，在对的时间啊。我们保留血量，然后这个不迷茫的时候出击啊，拿下这个胜利反攻的号角，就是从现在吹起啊。敌人应该是零线有三四个人啊，逼哥也都过来了，位置非常清晰啊。这个查敌轮应该是个落单，这个小岛上有一个啊，这个来讲的话先不管，先贴一下石头啊，把查敌轮处理掉。我估计下一步应该是重新打回山上比较合适。山上的话可以把这个零线几个看死，还能稍微打打黑枪啊。啊，一百 LT， 哎，这块来讲九零七要出事啊，111也要打我们，430也能瞟到我们，这个位置不是很理想，看看怎么处理，灭一下点再往前走啊，非常稳，这个907压力也很大，那也没有办法啊，芬达是出了名的，可以看到就是不着急啊，你越就我们打的时候就会很着急，你关键你着急是不起作用，你只能在对的时间出击啊，这才是关键啊，并没有啊抢前的石头啊，抢不抢啊，还是要抢啊，找这个机会灭点出来，降低了仇恨，九零七也是在说，这个芬达的第三个技能也是出来了，没朋友啊！你让我扛这么大压力，也是，那也是没有办法啊，这个没办法，这个有时候可能像他们这种为了效率和标商党啊，就是这么啊。不过这把907确实也是，表现非常优异啊，这样都扛住了啊。好，敌人也是从零线开始回防中路了两个，当然现在来讲的话已经是此消彼长了，可以打这个反攻，刚才你62是山上有人是吧，跟你打犄角，现在你是一个单兵啊，单兵还没血收掉，好，逼哥补小岛，时间呢还有2分43秒，这边芬达并没有选择上山啊，先解决这个，准备解决这个站位不对的逼哥，不给你上小岛的机会。其实这块还有一个理解啊，就是对面如果说是核心崩盘的话，其实
最后一个能够吃到肉的地方，或者说要浪费时间的，老尿认为是小岛啊，小岛是最难处理的。好，这儿我收掉一个火炮，逼哥并没有上小岛。满处这个四三零 U 在转啊，只见其人不见其表啊，露出来了五重堂啊，逼哥残血，火炮收掉啊，这把这个沿着最小路径啊，干脆是直接准备收四三零剑。好，五重扛完这炮啊，你看看，你看看，这就是没朋友的表现啊！这个一点也不扛啊，生生的摆这个各种机会啊，这反正是啊、吃肉我们来，吃屎队友去啊！好的，那这边也是教大家一下这个网吧特权的打开方式啊。那咱们先把百度打开啊，然后输入思思网吧，哎，这个拼音就可以。直接的点击第一个官方网站，然后点击下载这个思思网吧特权奖励就 OK。那这个思思网吧特权奖励呢，就是用网吧的线路啊，因为网吧呢它可以这个领取好多好东西，那这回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领取，那在家玩就可以进行领取。那你这边呢注册的时候呢，可以在体验卡中输入尿座啊，那输入尿座呢，然后我们进去就能够进行一个免费的试用。那打开游戏以后呢，如果说我们旁边带了一个网吧特权啊，我们就可以说明是网吧特权成功开启。那你可以看到有两个任务呢，它有这个战斗场次，打够100场的送高级账号银币，那打够1000场呢是7天高级账号，然后银币大补给啊，这个任务可以重复无限做。那还有一个好处呢，就是点开这个个性化啊，咱们可能有很多人这个小车的时候是没有涂装的啊，或者说舍不得买啊，那我们这舍得买的就无所谓了啊，对，你找一个舍不得买的我看看啊，好像都舍得啊。那咱们点开个性化，点开个性化以后，然后点击这个网吧特权，哎，点这个特权里边你就可以上你心爱的这个个性化的一些涂装，哎，这样的话我们可以多加一些隐蔽啊，多加一些徽章啊，都可以免费啊，所有车都是通用啊。这边按一个防止爆局啊，右边翻一个我脾气非常的大，包括这个签名啊，同样的一个步骤。那这边呢还有一个东西呢需要去跟大家沟通一下啊，那你点开这个思思网吧特权的这个页面以后呢，这个毕竟是你跟网吧的线进行一个连接嘛，你就要选一个相对 MS 值比较小的。那我像我是北京的话，你看看只有北京最低啊，南方呢我这边就稍微差一点啊，去南区的话我也会连北京的线路服务器啊，这个还是比较方便。总之哪个和你适合啊，你就连哪个。不要忘记啊，在这个体验卡中输入尿座才可以免费啊这个测试使用。